正式开始高手房高分段的路人匹配。之所以没有开高手坟墓那个号呢，因为那个号2500多的天梯分啊，实在是很难匹配到路人局。你也只有等凌晨啊，凌晨的时候你可以偶尔排到一些开黑的，两边开黑的。但是为了视频的效率呢，我也是开了这个号。其实这个号分数也不低了，2170分。现在天梯这个凌晨也只有在凌晨啊，路人能好排一些。我这个号你看纯路人啊，纯路人打到500多盘 68% 的胜率，我觉得已经算是很好的一个成绩了。原因呢也是因为我在之前没有走捷径。其实这个阶段我们就像我们大学毕业，你之前累积到多少知识啊，有多硬的基础，你在社会当中就能够淋漓尽致的体现出来。像我的话啊，也不谦虚啊，咱们也是打 DOTA 打了很多年了，从 VS 平台打到11平台，路人局相当还是相对于非常稳的啊。像我也是比较非常喜欢玩路人局的选手啊，那是更加稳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分数段虽然说能够体现你的水平，但是呢你看咱们像现实社会中啊，有些关系户啊，虽然和你能够进入相同的啊单位相同的职位，但是他的能力有可能不如于你，这就类似于淘宝号了。但是呢你就得多担当一些了，所以这个分数段我觉得玩起来还是比较的容易上头的。而且你其实打到了2100-2200多分，你看中的胜率其实已经是其次了。我觉得像我的话，我更加看重比如说这场啊，我觉得我能够大鱼吃小鱼的，我能够玩压对面，我能够感觉到这场胜率很高的话，我会选一些比较分数高的英雄来让自己获得更加多的成就感啊。像我就是这样的一个路人选手。而且我觉得英雄分如果高的话，你选出来对于你的对手来说是很有震慑力的啊！别人一看，哎呦，你选了2100多分拉比克，说明你这一局是很认真的在玩，而且你会打得很犀利啊。那别人只有两个选择，一个是很针对你啊，一个是选低分，就是他一开始就弱势了，一开始就觉得，哎呦，你这个拼了命在打 DOTA 啊，所以我这局就随便选一选，打一打酱油。如果敌人是这个想法的话，那么你这局胜率会更加高。啊，所以我觉得其实也有这种像赌博的那种感觉，非常刺激。那也有许多同学问我为什么不把分数打高一点啊，打到个 TOP 10来直接证明一下自己算了。就那个时候就是前一年啊，当时 DOTA 还没出来的时候，我们这个 DOTA 一氛围很好啊，就是高手还是高手云集的地方。那个时候如果去竞争的话，我是非常有动力的。那现在的话，就像我们这个现实社会一样，不是我们不去竞争，而是这是本身就是一个不公平的竞争。因为现在这个能让你输的因素太多了。这边我一记游走，他刺空了，但是最后一下我还是拿到了一血。你看像这个分数段我是打得特别拼的，有机会我就去啊创造优势，没有机会我就去创造机会。拿了血之后，我让这个地穴刺客小强去下路拿回复，非常完美的开局。拿了一个人头，我这边可以直接做出鞋子了，而且更重要的是可以在中路稍微的补补兵啊，蹭蹭经验。现在已经两级了，前期拉比克等级非常重要，尤其是你打辅助的这局的话，就像我选出来就是一个走边路保大哥打辅助偏辅助位置的一个拉比克。但拉比克这个英雄他的优点和一般的酱油的区别在哪里呢？他是一个非常非常全能的英雄，前中后期都有用，而且不管是走哪条路都可以帮队友找回节奏打出优势。我觉得玩这个英雄的时候就有一种什么感觉，打太极的感觉啊，四两拨千斤。特别是到了六级之后啊，可以偷技能，可以瞬间将局势翻转。这边我又吃到了一个加速神符。中路其实机会很大，因为中路这个英雄呢，首先他特别脆，而且他的爆发不足以反杀我们，他只有一个 D， 但是这个 D 呢前期他等级很低，
也没有什么能够逃生的技能，除非他放这个三技能那个框框。但是，因为我们都是远程英雄，像我这种远程英雄，他放一个框，我这种小左位还是能够打到他的。我们等一下，等一下机会。如果他那个，其实下路看一下，这个八条走位不是太特别好，他要吃这个法师兵的经验。我就等这一波打的信号，疯狂打信号，一个贼把他贼回来，然后过去卡位。他现在不敢框，如果框的话，他死得更加快。你看，回头 A 一下，我再 A 一下，又是一个人头到手，1000块钱啊！这个节奏就非常完美了。你打这种分数段啊，特别是打出你前期2-0这个人头，你就会更加的，就是心里面更加的紧张。但是这种紧张呢，不是会犯错误的这种紧张，而是你对胜利的渴望，你非常的，就你已经这个战绩了，说明你离加分越来越近了，所以这个时候你只会打得更好，这是我自己的感觉。啊，但是上路呢，我们劣势路好像要挂两个。不管了，我们劣势路倒还好，反杀掉一个，我们中下两路的节奏保持住，这局基本就稳。3分55秒，再控一个神符，再找一波机会。这个萨尔是没有买瓶子，他买了鞋上符。结果这样游走，对面的萨尔是已经不敢去控符了。我这边想让他E一下，因为我已经到了，他好像哦，先插一下，这边没有E吗？我这边。他一不到我就追不上了，因为萨尔也是出鞋的，而且萨尔去控掉了上路的神符，这一波没有帮他游好。小强的一确实比较难啊，但是他连续几次一空让我对他已经失去了信心啊。那么既然这样的话，为什么我不去钢三呢？拉比克这英雄钢三是特别特别厉害的。他这个贼啊，首先我要说的是他这个一技能贼，他的这个控制技和别人的控制技完全不一样。尤其是配合船长这种英雄，或者是牛头，比如说啊，一个敌人已经上坡了，那么你把他贼下来，牛头一刀封路，正好把他给卡死。拉比克的贼是很有技术含量的。尤其是他前期低等级的贼啊，需要你很快的手速去配合。那大家可能说我这个高手王打的也太有心机了啊，你为了分数也这个手段有点多，但是确实是这样。你看我们现在也已经不追求什么纯纯的爱了啊，那像小杰的话，他啊确实是一个没有心机的人啊，他到现在还非常追求纯纯的爱啊，这嘴唇的唇啊，这咱就不多说了是吧。你看我一来上路，对面我想让冰龙去卖一下，因为我这个爆发非常高。你看他已经上当了，把他一贼回来，我们这 A， 但是我们哦，原来狮王在杀这个牛头，最后 A 一下，这人头没有被我拿到，不过没关系，我现在的金钱已经购买秘法鞋了。其实杀这个小黑更好一些啊，刚才还好说反应快，看到了我们的狮王在杀那个牛头，不然的话我们两边人都杀不掉。这边我们狮王有点冒进，这边我们冲塔想干两个都红血，但是我们杀不掉，因为他们已经躲在了树林当中，而我们的话没有血了。其实小强最好现在早一点回中路，因为对方中路是一个萨尔这个英雄。你看萨尔这个英雄其实打路人局我觉得挺无节操的，因为他的技能一套连招放好的话基本上你是必死，他主 C 的话基本上你必死。因为我们怎么瞬间有点打亏的感觉，挂了一个小强，挂了一个中路的小强，然后这个冰龙，这冰龙还不走吗？我可能要救不了你，你看，我可能救不了你，还好牛头也晕了一下，别放 F 行吗？还好把我封路封住了，那我这里只有一个选择，就是 TP 回家啊，完美，没有学医哦，还好，哇、哦，这还好，这牛头前期学一级一让我惊呆了，差一点就被他留住了。这边7分钟，我们双方都已经断眼了。断眼的话，我就补一组眼，因为我现在拉比克200多块钱，买7B的话还在 CD， 如果买魔棒的话啊，也为了自己。但是买眼的话啊，在双方都断眼的情况下，给足视野是非常重要的啊。当然也是自己想加分，但是这绝对不是一个非常自私的想法，因为你现在想加分，只有一个前提，就是胜利。而且如果这样算是自私的话啊，那也是能够让你
这发条，这发条我能够追得上哎，但是我这个狮王，我们的狮王被萨尔一个D给D回去了，不管了，我这边直接一个叉升到六级，赶紧学一个大招，一个雷把他雷回来，但是我偷到的是一个D，我这边想放弃，但是我看到中路下路河道来了一个队友，我又把他给D回来，这样的话，哎呦喂，又投一个 F， 这样的话他很可能要结束我这最后的一生，最后一下 Pew 啊，这，哎，来了一个小强，但是他有十个魔棒，我就知道。这小强提前放地他就死了，他应该会死。这一波打得很亏啊，我们这狮王被他递回去了。看我们这局矮人狙击手的装备1400，他是要走引刀路线，引刀配在火枪身上再打一个路人局，引刀算是一个神器，因为不管是杀人逃跑啊，或者在自己一个非常猥琐的位置去输出引刀，是一个算是很全能的装备了。这边我想偷他一个 F， 但偷到了 E。如果偷到 F 的话，他是必死，因为我一个 F 可以把他给卡住，再加上我们火枪的输出可以直接把他给秒了。这边我们火枪倒是非常的激进，我这边先给他加一口秘法，然后一个 E 打在牛头身上，是非常多的血，牛头吃了一个魔棒，我这个 X 快好了，但是我不敢追了，因为我一个 X 还 X 不死，所以我决定回头来杀这个萨尔。我拉比克这英雄本身血量很少啊，如果很靠近牛头的话，被牛头几个连招说不定会死。这里配合队友杀掉了萨尔，然后来了一个巫妖。对面这局的阵容 AOE 很强，然后有一个小黑当物理核心也不错，还有萨尔也算一个控制，有三个控制，很合理啊。我们这边拉比克、冰龙、火枪、小强和一个狮王也算是还行，能打，而且前期我游走也是挺有效率的，混到七级，700块存款。我刚才瞄了一眼我们这个狮王的装备，装备还很差，做了一个假腿。我回家，我本来想更新一个骨灰盒的，因为钱不够。骨灰盒放在这个拉比克身上还好，因为可以撑血量，而且可以给队友补给一下，而且可以回魔。这样钱不够的话，我就回一个大魔棒，然后买两个150撑一下血。其实打这个房间，我觉得你已经打到了1800啊。比如说你每天有固定时间去玩的，那么你就可以找一个队友，因为你在这个房间，我相信只要你有一局打好的，肯定基本上会有人加你好友的。那你觉得这个人也不错的话，你就可以加他好友，然后两个人如果同样是固定时间玩的话，那就最好的。其实组队这个概念，我觉得小杰啊，我有个朋友叫小杰，他是在上学时期就发现啊，有时候组队来完成一件事情，除了能够更加有效率之外啊，说不定还有这个化学效应，能比你一个人做得更加好。那小杰以前是这个学艺术的嘛，学音乐的啊，他是学的是竖笛还不知道什么，他就找了一位啊同学来组队啊，还组了个名字叫做这个，组了个团名啊，叫做什么这个吹潮兄弟啊，因为他们吹的都是潮流歌曲啊，所以叫吹潮兄弟啊，所以我觉得我有这样一个朋友非常的荣幸啊，这先知三日富贵十年啊，小杰就是这么样一个人。那可以看到这边的话，发条是勾了我们火枪直接秒掉了，我这边偷到了发条一个框，发条举回来，然后一个框把它给弹出去，但是我们的小强没有给一，小黑给了我们一个沉默，我这边 A 两下再给一个 X，牛头给了我一个 F， 但是我这边大招在 CD， 这局他又把我给递回去了，必死无疑。但是我还是吃掉了我的魔棒啊，浪费了我的魔棒，放了一个框。我们再死一个冰龙的话就是团灭，还好没有死。这一下这波团战，其实我们为什么会打亏呢？就是你如果到我这个分数输了一波团战，你应该要自己分析一下。像刚才的话，我们是先死了一个火枪啊，非常清楚。然后我们人来晚了，一开始我们是3-5，后来我 TP 了之后，小强才 TP 过来。然后本来想先秒了发条，但是小强一晚了，然后又被小黑一个沉默。这时候我们本来就已经没有物理输出了 ，AOE 也是有限，所以被无人追着打。
啊，这波打亏了。那买了一个物，然后合成了我的骨灰，看看有没有机会上路。再抽一下蓝，给一把狙应该能够秒掉，但他好像又吃了魔棒，又没死。我这边跟过去看啊，这个萨尔是终于犯了一次错误。他的弟虽然没有抬手动作，但是像刚才这样的情况，你还要转身一个弟啊，那肯定能够被小强一个 A 给 A 的。按照我们小强这个空刺的概率的话，你是有可能逃生的。现在打 DOTA， 如果你是和一个非常非常熟悉的好友、一个知己、一个哥们儿开黑的话，啊，你就会发现，其实一局 DOTA 是能够反映出一个人的性格的啊。就比如说我们打 DOTA， 队友超神了，但是在一个非常顺的局，你还是输了。这我就得跟大家，哎，秒举秒举，作为一个男人啊。秒举是我们的本分。这边看能不能距离不够，我们的小强又悲哀的挂掉了。这边我偷到了一个发条的 E， 他们还要打我，现在一个叉，这边我一直在偷技能，开E上去把他雷回来，偷牛头一个 F， 漂亮，给他上骨灰，但是又漂亮。这个发条的弹幕简直是神器，这边我插了一下，但是他完了，最后一下，噔噔噔噔噔，我就知道他要放弃追杀我。这边我牛头的 F 也好了，他还想杀我，我就给自己贴了一个骨灰 F 一下，封我 A 一下，插一下。什么叫做四两拨千斤啊？什么叫做打太极？对方啊，竟然团灭了，我们还可以推一座塔。我真的像我这样风一样的男子，虽然不能够拯救地球啊，但是可以祸害苍生嘛。哎呀，这被队友夸的感觉真的是啊，飘飘欲仙了。最近我和我的一个好朋友小杰啊，那么自从他拍了微电影拿了酬劳之后呢，他就想去给自己一个奖励啊，他就去买了这个 iPhone 5S。那买了这个 iPhone 5S 呢，他就去办卡，那联通上网不是比较快嘛啊，这然后他就去办卡了。那走进这个联通营业厅，人家问他说，哎，您好，您是这个联通用户的会员吗？啊，这小杰就火大，什么会员啊，我是 Amazon 人。哎，其实小杰的故事你要我讲100期视频我都讲不完啊，因为他的人生的经历啊太传奇，他是天生的明星，我觉得。这边下路可能要开团啊，我们先正经一点。下路对方都人齐了，我们都看得到。牛头是在旁边，这边我有牛头的 F， 我有牛头的 F， 你还敢出来的话，我就一个举把你举回去，一个勾鹤把他给封住。你看，一个叉画了一个叉就，哎，这边我不能秒举了，我再插一个，要等牛头的勾鹤 CD。其实拉比克这英雄站位非常重要，而且他放技能的时机也特别重要，不能着急等牛头过来，我一道勾鹤没有把牛头给封死，牛头一道 F 把我砸晕了。这边该我发挥的时候了，先给他上个骨灰，然后把他丢一下，最终两个人在一个叉 A 一下，发条也挂，我追上去看一下能不能留住这个萨尔和小黑。一个 F 一个，哎呦，我想一个叉一个骨灰能把牛头给杀了，但是他吃了一口魔棒，又偷了他一个 F。我这局刚才买了一个1000的棒子，我是要出推推的，因为这局对方有发条，有萨尔，如果我雷带 CD， 那既然既不能推自己又不能推队友，所以很尴尬，推一个推推的话啊，肯定是最好的选择啊。那最近同学们可能会问我啊，好久没有什么回答什么感情问题了，其实之前是因为大家问的问题都差不多形式啊，所以我经常拿一个话题来回答大家，也没有什么新意啊。那最近有一个新的话题啊，叫做蓝颜和闺蜜。那这个问题呢，我们来分开解读一下。首先是蓝颜啊，那许多男生朋友都问我，发现自己女朋友有蓝颜知己啊，但是看平常的行为啊，看平常聊天也没有发现什么异常，所以他也不好意思跟他女朋友说啊。
那其实我是反对女生有蓝颜的，因为我觉得女人永远不会明白男人为什么怀疑他跟别的男人的友谊啊，因为男人实在太了解男人了。那也，我们男生也不要当女人的男闺蜜啊，他单身的时候吃你的用你的就是不用你，但他恋爱的时候啊照样吃你的用你的，别人却在用着他啊，但开个玩笑啊。这边呢我是插了一个高地的视野，对方也需高地的视野，因为我们这个小黑在推塔嘛，我想看这边有没有人来收线。刚才我们下路是送了一波这里小黑引刀，我们没有来得及帮忙，这个火枪就被单杀了，但是我们应该可以，我有那头 F 先把它封路，然后上骨灰再把它举。哦，这边我一手速慢了，被他先放了沉默，我们希望在顶塔这边还看能不能杀把他举回来，但是他们人瞬间一二三四个人，五个人都来了，我这边推不知道为什么没有把自己推得很远，我这边再放一个 X 没用了，就被小黑反杀了，两人都挂掉。我这边是我应该是我的一个小失误，我是想把伤害打满的，没想到这小黑手速很快，直接是把我们这冰龙也得死，冰龙这个输出太低了，被小黑一个沉默，然后不停的 A， 小黑吃了一个魔棒，应该无忧还丢了一个大。这波失误我们就不谈了，我们还是来谈点正事啊。那刚才也说过，小杰拍了微电影之后，他觉得，因为，他的一部作品，啊，放在我视频里面被几十万个人看过，啊，就算不是一线，也算是啊两三线的小明星了啊，有自己的这个代表作啊，小杰是这么觉得的。那么他看别的明星啊都拍一些生活照，要么是拍一些大海的这种景色景物照，然后再发几句话啊，这样就觉得很屌啊，让小杰也开始学习起来。他说我上次就看到微信朋友圈啊，他呢是发了一个他在他家的窗台上，然后在下午四五点的时候啊，他对着太阳拍了一个照片，那这个时候太阳颜色不是很特别嘛，然后他就写了一句话啊，橘红色的夕阳里一个人的黄昏啊，虽然我觉得很好笑啊，但是我还是心里面默念了五个赞啊，赞赞赞赞赞。好，那这边呢我们稍微说点和局势有关的啊。那这边出来之前呢我是买了一组粉，作为一个辅助呢，你除了把好队友啊，你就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去让局势变得优势，不知道怎么去扩大优势，或者不知道怎么去保队友的话，你可以换一种方式去理解，但是结果是一样的，结果是相同的，就是你怎么样让对方难受你就怎么做啊，这样其实相对比起来会比较好理解一些，也比较好执行一些。这边说空撒了一组粉，因为我一直觉得对方有一种跃跃欲试的感觉，就感觉好像这个小黑已经在旁边了，这边我们狮王死不掉，我就 不把推推棒给他了，我把推推棒留给很关键的火枪，把他推出来，瞄准了把他推出来，偷了一个发条的框，这边对方的小黑把我们狮王给杀了，这边想偷技能偷不到，想插不到他框了，我给自己放一个框，这边牛头的 F 在 CD， 我被他 C 了一下，又被这个巫妖 Nova 了一下，这边我来看一下我的大招 CD 已经好了，如果牛头再发 F 的话，好，这边我们火枪已经双杀了，由于这波我们有粉，所以这个小黑也不敢太冒进，一个 F 漂亮，这个投的非常及时，他们想上我这一道 F 想贼，这个小黑贼不到，那我只能牛头把他贼出来，然后给一个叉小枪隐身 A 一下，把牛头直接给秒了。这边我们火枪又是偷掉了一个萨尔，这波火枪是杀了三个人。那这个塔肯定是稳稳的可以推了啊。同时呢，我偷到了这个 F 还保留着，我这边再空撒一把粉。我在想这个小黑会不会来反补塔？其实我打 DOTA 从我就好多年前开始啊，就是我身边的朋友或者我在网上认识的网友，就打斗他的朋友，他们都非常喜欢跟我做队友，因为他们给我一个定位啊，当然就是说我什么位置都能打，而且很知道他们需要什么，这个我想了一下确实是啊，因为你看我越单我又会打，然后可能不是每个位置都打得很精通，但是我打五号位的时候我知道我的大哥需要什么，我打大哥位的时候我又很好的能理解辅助，所以这个就很妙了，所以我打路人基本上不管
换多少号胜率都不会太低，这边我这一下我机智了，我先把他雷出来，然后就可以很好的把他给连招连死了。因为这其实就像我们现实生活中打工者和老板的关系一样的，有时候我们打工的不理解老板为什么给我们工作量这么大，对不对？然后呢得到的却很少，老板拿大头，我们拿小头，然后当老板呢也不能理解员工为什么就是老是觉得工资低，这种微妙的关系有时候就是相互不理解造成的，然后才会工作效益也不好，然后人事关系也不好，其实这就差一个互相理解啊。像我什么位置都能打的话，像一般我打大哥位，我能很好的理解辅助的心态吧。我打大哥的时候，我打辅助的时候，我又非常了解大哥的需求。就简单来说一个概念给大家听，就是你在打 DOTA 的时候，你是需要精神支柱的啊，这个是实话。就比如说你在打，我打一个拉比克，我看到大哥总是起不来啊。那这样的话就是大哥位没有给我很好的一个精神支柱，我对这个局势就没有信心。这边我们准备好，我们矮人狙击手已经是 BKB 了，随便打他 BKB 的话，基本上只有小黑跟他对点的时候能点死他，像发条啊什么的，除非还有一个就是对方连招连得很好，就发条一个勾就做一个 F， 然后这时候等他晕，在他晕住的时候技能都甩上去，不过一般是不可能，因为我还有一个推，只要让火枪开出来 BKB， 他的输出就能打得很高。这波对方已经不太敢守了，因为我们上一波把他们打的基本上我们基本上是零损失，顺利拿掉二塔。我们现在优势已经很明显了，我们只需要稍微整顿一下，对我打了一个信号下路，哎哦，这我就不能忍了，行云流水般的道具加技能组合，把一个对方的精神支柱直接给秒掉啊！这小黑偷偷打入战，我非常的气愤。那这一波杀了牛头，火枪好像也是，杀了一个人。那我们这个塔是已经是势在必得了，而且我这边偷了一个小黑的沉默，小黑现在应该是顶级沉默，然后。像什么发条勾出来，或者是我看到后排，我可以直接给一个沉默。你看，哎呦，但是这个巫妖的大得躲一下。我们开了 BKB 的火枪，疯狂的输出。我这边给一个叉，又偷到了一个 F， 继续给火枪套，但是火枪开了 BKB。火枪再微小一点，我这边非常极限。我刚才吓死我了，我那个。推推在 CD， 这边小黑被打了一个盾 ，TP 下来的应该是牛头，我觉得没什么蓝了。他现在非常机智的放完 F 就放一，所以我现在拖他的技能是没用，给大 A， 拖他技能拖到一个大，嘣，给他反大，给他大死，又是小黑。他想打我们火枪，我这边推留着救给火枪的，不要没有大，不着急，先把小黑给点死，最后一个叉，再给他上一个骨灰 A 一下，还是被火枪，这火枪这攻击速度太快了啊！不论如何，我们这个高地塔还是拿下来了，七杀三死十四个助攻啊，注定了本场的 MVP。这又想上我们火枪吗？火枪仇恨这么大。又是超远距离一个狙击把这个萨尔给干了。对面其实在我们推二塔的时候去偷肉山还不是特别机智，我觉得因为我们在推的时候我们兵线不是很好，他们完全可以不守也至少要丢丢技能帮我们打退了，然后这个时候再去偷肉山，那我们也不能威胁不了他们高地啊。决策上的一个失误导致他们损失了一路高地啊。这局不得不说的是我们这个火枪啊极其猥琐，但是火枪就是要这么玩啊。我有两把枪啊，长短不一样，长的打气球，哎，短的打姑娘啊。是吧，非常有内涵。引刀直接 BKB， 其实我觉得他这把 BKB
这局来说呢是没错，但是按照平常呢，我觉得引刀马上转 BKB 有点太早了，因为他现在这个输出还不够。其实现在打团他的输出算是他只能用大招这个爆发来拿人头，基本上还是我们的 AOE 比较足。这边他们巫妖在这个时候还反眼，因为这巫妖可能也打不到钱。这边下路看一下，巫妖刚刚反完眼，然后突然的一波，我们这他们没有瞄准我们火枪，而是杀我们这个狮王。我拖到一个 F 给他反，我觉得 F 为什么放不出去，我刚才已经开了 BKB 了。这边我们人也是齐了，火枪我们这小鱼斯克拉躲一下巫妖的大走位，这边一道封路，火枪又是收了人头，这一波一次双杀。如果对面在巫妖反眼的时候想抓我们，但是他们先抓的这个狮王，我觉得这个目标就不是很好，因为狮王首先非常肉，杀他需要一会儿时间，再加上我们 BKB 火枪的一个无限输出又更新了一个暗灭。现在对面这一套又可以丢技能啊，技能爆发非常厉害，又有物理输出的阵容，在我们有 BKB 的情况下呢，已经是不能打得得心应手，现在已经是有点缩手缩脚了。这边有人在带线，我想过来看看能不能啊，我们狮王也来了，连我们狮王都快 BKB 了。我以为对面想带掉我们中塔，想来抓一个人，但是没抓到，那我就赶紧回去和队友推下。这边对面可能是看到我和狮王在中，直接是八条一个勾秒掉了我们，应该是 BKB CD 中的火枪。这边又杀掉了我们的冰龙，牛头跳刀，萨尔一个 D， 小黑一次三杀，小黑一次三杀，这冰龙切出去了。我想呢，因为冰龙它可以依住我们的这个火枪，至少可以拖一会儿。挂了三个啊，但是问题不大。现在没有肉山，对面只能带线。哦，肉山刷了吗？拿到 BKB 的狮王一马当先，火枪买活，这个肉山应该是没有刷呀。对啊，哦，但是对面我一个反 F， 他开了 BKB， 我这边也得开 BKB 了，拉出来一个叉，这边这迷路了，我得跟他好好玩一下，加一口秘法。他这边只推了一下自己，我这边不急，我有 F 的 CD。 哦，他也想跟我玩一下，先插他一下，让他没有物理攻击。这边他一个一枚框到我，又一下 D， 但是我有推推棒，我这边拖了一下，他拖了他一个一，应该是把他依住了，没有错。再给他贼回来，然后插一下 take。 啊，好吧，吃烧饼啊，哪有不掉芝麻的啊，对不对？我发现这句我说了好多有内涵的话啊，但是我相信大家的能力应该能够听懂。哎呀，想想一做解说啊，做了两年多了，不知道是命运的眷顾还是机缘的巧合啊，在两年前的大概两年前的某一天啊，就非常非常奇妙的做了一名解说啊，一直做到现在。其实我当时解说好像几乎所有解说都是发赢的局比较多，发输的局很少。我觉得其中的原因呢，因为你赢的话你就很好的能够诠释啊，能够说的让大家听懂。但是这边先看一下，发了一个勾，我又是秒举了。这边看可以看到，我直接开 BKB 看到了一个小黑，火枪在猛的输出，这个小黑在点人。我这边暂时没有技能，刚想拖巫妖的大，拖到了巫妖的一个地，我这边大招又好了，这个小黑又过来了，我把自己推走。我们这边火枪也是血量非常少，我拖了小黑的一个沉默，把小黑先秒了，小黑直接买活。我这边先帮我们大哥补一下血，两个骨灰都啊。留一个给自己用啊，这边啊，我们有冰龙的一加狮王的梅肯，推完下路准备来推中。我这边还有小黑的沉默， BKB 的 CD 也快好了。你知道为什么我们这局要出 BKB 吗？我们是为了卡茨莫丹啊，这个大家
就不知道为什么了啊，因为我们每次开 BKB 的时候啊，音效就是 For Cosmodan， 这个翻译成中文啊，就是为了卡茨莫丹啊，这，哎呀，许多人都说啊，我说的话一点都不好笑啊，我只能说你永远不懂我孤独的冷。这边谁还开了一个雾？我们狮王说没蓝了，但是火枪这距离你看。上下路有兵线啊，他的 R 和他的普通攻击对塔都是有效的，而且非常快拆塔。我这边 BKB 和没啊和那个秘法要快好了，给队友补充能量。我这边又想把人推下来，这个萨尔应该是想放技能。哎，我看到了，开 BKB 贼过来一个一沉默，你看我沉默住了，巫妖和萨尔他们都放不出技能，这边发下一个勾，只有一个人在战斗。双杀一次，这边牛头想跳，但是跳走了。他们应该是发现了小强想过来杀人啊，同时对面的小黑也非常失望的离开了游戏。那么我们的下一局呢，是比这局更加高分段、更加高质量的局。下一局是拆黑的，然后这局的话是顺势带节奏。下一局的话，我打的是一个大哥位。区别还是有的。下一局是强行带节奏啊。看完这两部视频呢，基本上你就能够在高手房啊上演一部什么叫做猛龙过江了啊。学校没有教的事没关系啊，小老弟来教会你啊。好，那么这局的话是一个拆黑局，对面这个黑店呢在这边应该算是挺厉害的，因为上一局也是跟他们打的。那刚才有一个话题没有说完啊，什么话题呢，就是为什么我们解说基本上都做赢的视频呢，因为我觉得输的视频比较难解释啊，大家也比较难看懂。就像上次我收到一个私信啊，他发来一个录像叫我看，但是我没看，但是我没看，因为他说他的队友都超神了啊，他也是打一个辅助，为什么就那么莫名其妙的啊，超神被终结了一次之后就一败涂地，而且他看了录像反复看了好几遍都没有找到原因，都觉得莫名其妙就输了，他就想问我为什么啊。那之前我也说过，我觉得 DOTA 玩 DOTA 玩一局可以看出一个人的性格啊。那么有一个成语叫做少年得志啊，少年得志都是第一条件，那么少年得志以后呢，那个行为举止啊跟着就嚣张了起来啊。那么嚣张起来以后呢，遇到冲击遇到不顺遂的时候呢，他过去那种性格还保存着，以至于不能回应这样的挑战的时候啊，到后来就会越来越差。那等到想挽回的时候，其实已经啊为时已晚。那这个我觉得就像我们打到他啊，因为保留一个大哥他已经超神了，就像那位网友跟我发的私信一样，我想其实就是这个原因啊，刚者易折啊，柔则长存啊。这说完这段啊，都让我想起我那段时间做悲伤网管的日子啊，那个时候其实我就已经懂得了，当不能享受时就承受啊，到不能承受时就忍受，而不能忍受时就接受啊。其实接受现实是非常困难的啊，就像我做解说两年多也不能接受啊，入行久久未逢敌手这个现实啊，开个玩笑啊。那么这局的话我是很早就 repeat 了，然后选了一个蚂蚁，你可以看到这边也是打了 6.80 这个版本，没有选人已经会扣钱了，所以这个版本其实我觉得还是非常人性化的。因为之前打路人局可能我之前选一个蚂蚁，然后对面不出人，然后比如说有两个人没选人吧，然后等我出兵了啊，那个时候退了要扣分的时候，对面选了一个末日再加一个剧毒，那这就很讨厌了。那像现在这个版本你不很快选人的话他会给你扣钱，那这个时候我觉得因为出门装真的很重要，如果你等到扣到什么两三百块钱你再选一个末日，这个时候你自己打野也不能打，你选个剧毒你线也站不住，所以这个还是就现在路人局越来越好玩了，而且也改动了很多。其实那等下一期视频我会教大家一个 6.80 啊，
出场率将会是100%的英雄啊，就是几乎每场都会上场的英雄啊。那这个英雄我相信等我做了视频之后呢，将会引起很大的轰动啊。这就像我之前做那个剧毒或者是做蜘蛛一样。那、啊、这边我看到一个，我列单，然后看到一个带着裸魂戒出门的牛头，这就让我很讨厌。那这边我们中路一丝血把人家放过了。为什么很讨厌这个灵魂守卫的啊灵魂戒指的这个牛头呢？因为我只带了一组尸术，而且我存款又很少。这一局对面这个恶魔巫师保牛头其实也是有原因的，因为刚才那个我看了一下，他是将近2500英雄分的牛头啊，显然他们开黑是想来抓鱼的，那显然我这条啊是鲨鱼啊。这边呢我也是非常机智，他每 F 呢我就缩地一下，那缩地的原因就是不想让他们能够更多的普通攻击 A 到我，我也不浪费这个补给品。这边他们很显然是想等牛头的第二段 F， 那我也是很聪明的往后跑，不让牛头 F 到我。三级正好趁两分钟去控个神符，我刚才如果一直走的话，还好我是吃了一棵树，没有吃树的话，这牛头可能下一个 F 勾克我就死了。加速这个神符，正好中路要杀沉默，那我就去这沉默想走一下位躲一个 W， 但是这个版本的毒狗它的 W 是可以叠五层的啊。说到人头这边，他死了的话不能爆我的话，我吃一棵树可以把血回上来，然后回家补一下再去下路。就这个版本刚出来的时候我就看了不少啊，看了至少三次这个改动啊，几乎改动已经在我脑海中了啊。为什么我能记这么多呢？因为小那书读的不多嘛，这脑袋还很空啊，所以现在记的东西会比较记得住。这边队友也说他以前毒狗是叠三层或者叠两三层的时候关一下，现在毒狗可以叠三四层的时候关一下，这时候如果被他一个诅咒然后 A 几下，然后叠到五层的时候，这时候你是必死的，所以这版本毒狗中单变得很变态。那回家我也是拿到一个人头之后做了瓶子，为什么呢？因为沉默跟毒狗控符是很显然是有劣势的，所以这局的话我能够多控到符多帮忙的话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这边呢牛头还是打一个优势路，但是我看到中路一个红点想去抓我们的这个沉默啊，所以我这边想强行干他一波。那这个2500分的牛头也是很机智，直接选择了 TP 啊，不愧是2500分优势路当大哥位置的牛头。那么之前呢大家可能认为我好久没打这个高分局了，会不会这个手感操作反应都已经跟不上了，其实根本就没有这回事啊，只要让我稍微熟悉一下。这个牛头他除了分高呢，他打了25盘有 92% 的胜率，所以这一局我会非常非常非常的认真去跟他打。那么把他打回家之后呢，我会啊一直在下路发育抢时间啊，因为我这出门的装备就很差啊，我会一直在啊，纵使寂寞开成海啊。这边四分钟我升到了五级，再去控一下神符，希望能够 double 啊。这边中路这个毒狗一定会打的，哎，我们优势路被赏金一次双杀。这个毒狗一定会打得特别强势，因为打沉默我们这边 FUR 也飞了，我直接是 C 过去，他这个位置应该走不了，放一个蝗虫他把自己递了一下啊，就只能延缓一下。这边他想拿这个假的幻象走位来骗我们，看到没有啊？但是有经验的人一看就看到，特别是我这种玩毒狗玩多的。对面这局一开始是牛头和亮走优势路，然后赏金和全能走上路，毒狗打中路，我们小小和影魔走优势路，然后 FUR 打野，沉默东中单。这边我中路游走了一次之后又回到了下路，我这边800块的存款啊，这牛头非常凶啊，你看
我就不优先买鞋了，因为买鞋对蚂蚁来说，其实如果你装备，如果你除非你就是前期很顺顺，你打优势路，你之前啊，你前面鞋很多，补刀很多，那么你做一个假腿也没有什么关系。但是我这局的话，我不会优先选择做假腿，因为假腿放在一个你劣势路，而且树纹章很差的一个蚂蚁身上，它的性价比是很低的。再说我补刀也，我劣势路这个补刀也不是很理想，18-3。这边我们中路小是混等级，被牛头一个封路封住，然后打的这牛头想吃经验，想吃经验的话，我这边过去看能不能把它给收了。我们 FUR 也飞了。我不停的在缩地过去，好，这牛头封路把自己给封死了。 FUR 能不能卡他一下，漂亮，一个连击把他给干死。这边这个赏金想收我们的 FUR， 我这边最后一个缩地应该是缩到他了，他应该是不敢走了。但是 Leon 来了，我幸好我刚才买了一个魔棒，我现在不怕，就差这个 Leon 沉默开了大招，在这个毒看能不能带走，就是赏金再发一个连击，他 A 了一下，我这边吃个魔棒吸，把他给吸死，漂亮。赏金是吃了恢复吗还是什么？3-0-2啊，三杀零死，二个助攻，在七分钟的时候，一个劣势路的蚂蚁已经做得很到位了。你看，其实我一打这个高分局，我对所有的东西的理解啊，就完全更细腻了一点。像刚才我就买了一个魔棒，如果没有这个魔棒的话，我是不可能追死一个满血的毒狗的。然后开局我也跟大家说过，这个黑店我们上一盘打过，上一盘我们是打输了。然后这个猎丹的全能，我不知道是不是同一个人用的，但是上一把我们也是打的一个猎丹的全能，而且这个猎丹的全能是打到了一个大哥位，是装备全场最好的，等级和作用都是全场最显眼的。这盘我不知道这个全能是 repeat 的还是直接首选的，反正我是啊，每个人我都会留心一点。这边我们有视野看到了中路想蹲这个沉默，我刚才也是跟队友交代了，我这个2300蚂蚁啊，上路稍微拘着点，因为上路因为影魔这个英雄很关键，你如果上路是幽鬼啊，你打不过别人，我还能够说得过去。你如果是一个影魔打不过别人，那你这个整场就会发挥得很差很差。然后我的队友也是很给力啊，觉得有危险就跑。这边牛头去也去骚扰了一下我们的 FUR， 然后又有三个红点瞬间出现。我这边第一时间选择了 TP 到战场上，我有一个隐身神符，先看一个隐身神符过来。我就是不缩地过去，我先看一下对方的站位。你看这个牛头，我决定拿他一个人头啊，然后加两点骨灰的能量，帮助我下一次杀人。这边是撒了一个粉，这个赏金看能不能杀，赏金是自己破影了。我这边给一个骨灰，然后直接 C 过来，漂亮，终结了他的主宰比赛，又瞬间加了500多块钱。这就叫做啊，什么是劣势路，劣单带节奏。你可以看到一开始我们中路和上路都是接近崩盘的节奏，中路被单杀，然后上路被赏金杀了，被赏金拿了两个人头。这个毒狗可以尝试一下，最后一发 C 啊，但是不是我拿人头，那直接回到过去，想回到过去啊，试着拥你在怀里啊。这边4-0-4继续回到下路，这个下路我不能因为自己游走而就一直去游走，然后下路就直接放空了。这边沉默想多了，开了一个大浪费一个大招回城，但是他没想到他已经是大杀特杀了。对面四个人集中在中路想拿塔，我们这边暂时没有人守塔，我一个人过去其实是有点危险的，因为他们的技能应该是可以把我瞬秒的，有雷昂在的话。而且我们沉默也没有大招了，我只能打得稍微稳一些。十分钟我尽量把这个神符能控的我都去控掉，我不让这个毒狗来带节奏，因为毒狗这个英雄配合牛头，配合赏金，再配合或者是恶魔巫师也好啊，甚至是全能也好，因为他的 D 可以让给队友足够的时间去放一些平时放不到的技能，而且对方有赏金，赏金到6之后，他对团队的
整个经济都是非常有帮助的。我这边随身买好一张 TP， 现在已经是1500的存款了。我的装备并不是很好，但是这套装备作用确实很大。骨灰、弹魔棒、魔瓶，啊，两个都是让我能够回满状态的，回状态的。然后一个是能够帮助我杀人的，杀人更加犀利的，更加快速的骨灰盒，而且还可以给队友在线上能够让他有这个回复。我看到敌人在中路不停的想搞来搞去，我就直接这边快速的带线，给他们塔一点压力。虽然我没有圣殿，没有光环，但是我这个缩地啊，缩地收兵是很快的，再加上蝗虫延迟一下这个对方兵来的速度，我们推塔是要比对面快的。所以对面现在其实处于一个很尴尬的一个局面，既推不了中路，又不能防守下路。但是我们这个中路塔好像也有点危险，我这边直接弃 P 了，因为下路已经不值得我留恋了。现在我要做的就是把对方赶走，好，把对方赶走，把这个中路线守住。那么把这个中路线守住之后呢，他们肯定会有人 TP 去收下线，那么我们中路和上路都又可以有一些小动作了。啊，这局大家可能会觉得我啊比平时稍微正经了一些，那没有错啊。那个我没有开这个号之前呢，大家评价我的解说啊，都说我疯疯癫癫的啊。那当我开上这个号的时候，我会非常有自信的告诉大家啊，这叫巅峰啊。啊，开个玩笑，这边我又碰到了一个恢复神符，但是呢对面把我们这上路发育的小小给抓了。那因为我现在身上没有 TP， 我只能把这牛头给干了啊。你对我的好像是一种罪，连击 pew pew 啊。哎，真爽啊，你杀这牛头真的很爽。我们上路的塔被对方破了，我们这边中路估计推不掉，因为对方很快就会回来防守，然后再加上这个牛头复活的也很快，你看已经过来了。这全能是不是可以？哦，这全能可以杀，沉默开了一个大招，漂亮，再回头杀这个赏金，但这个赏金提前把我们的沉默给杀了。不过这一换一也不亏也不赚，因为这个全能他也会。其实这个全能你别看他列单的，但是他绝对不是一个辅助，他会转成大哥位的。我这边13分钟已经是这个经济有点吓人啊，这个存款。如果是 DOTA 2的话，那毫无疑问肯定是做一个，哎，那个叫什么来着，做一个林肯啊。你看我们这影魔，我们的影魔就是优势路打得不好的话，他去哪路都会成为对方集火的目标的。而且影魔这个英雄你说真的还很难救到啊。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你去救他，他也会死啊，你有时候救不到还搭了一条命。那这局我准备直接做 BKB 了，因为我觉得我现在输出很够，我输出够的话我确实就是一个稳定，把这个输出变成稳定之后啊，就我让 FUR 过来跟我杀这个魔巫师。对方这局你看都是，哎呀，都是 TP 逃生。这边如果他不替他的话，我那个 C 可能会放到他，那么他正好是挂了。但是没关系啊，那个他走了之后我可以在这稍微发育一会儿。 BKB 的话还差1000块钱，我这装备其实算很快的。这局我有想过裸一个3800，但是我觉得这个过渡期太长了，我不敢保证在这个过渡期我们这个局势是不是一直这么的风平浪静。如果啊我在3800那个过程中我死了一两次，然后对方局势突然就好了，推塔了，有经济有等级了，然后我这个3800出来，我还是这么脆，那其实这个3800或者灰药出来是没有用的，因为不管是我带线或者是打团，这局我带线其实是有非常大的风险的，等到中后期，所以我直接做一个 BKB， 我想就是至少我带线不被抓，打架不吃亏，啊，这就是现在做 BKB 的一个好处，因为对面的整体实力要比我们强，这点我觉得是毫无疑问的。
上一把我们输的，就是也是输在对线。其实这局我们对线也没有打好，那对线输了就是对你这个理解没有对方好嘛。这边对方如果抓到小小的话，就连续杀了我们三个人。这边我直接 TP， 陈梦开了一个大招，恶魔巫师回头一个大，还是把我们的小小给杀了。这个牧巫师肯定得死，肯定得死。我这边一个 CC 在他脸上，然后回头来追他。哦，这个毒狗给了我一个大招，赏金也挂了。但这个毒狗应该跑不了，他的 D 暂时还没有 CD。哦，又是 TP。我们这局你看没有控制技。哎，他吃了我一个加速神符。我们唯一的控制是小小啊，我刚刚意识到这局我们虽然有一个沉默能够给我们几秒的缓冲时间，但是我们这个控是唯一的一个控制是一个辅助。如果是主力小小的话，那这个控制这将会变成很高的爆发，但是一个辅助的话，你看他是裸鞋然后做战鼓的一个路线。我决定先把我先把那个我的 BKB 给打出来。对方现在抓人抓得很凶，但是暂时还威胁不到我，因为对方恶魔巫师和牛头啊，或者是这个啊，雷欧已经跳刀了，那我得赶紧做我的 BKB 了。我刚才想说，或者是毒狗，因为毒狗如果有推的话，他推过来把我地住，他只要把我地住，然后在原地插一个针眼，那这个时候恶魔巫师再走出来，把我一个羊就能够秒我了，把我一个刺就能够秒我了。对方又在野区抓了我们的先知，这局先知也挺惨，虽然前期干个比较及时，但是对方这个阵容他是很难发育的，一个赏金不，这边我 TP 也来不及了，我。看能不能追死这个全能，追不死的话我就给个骨灰，给个蝗虫，再一发 C， 他给了自己一个加血，对方在追我们的野区的人，他给了一个，但是没用，我最后一下他开了一个战鼓，哦，还是被我的这个骨灰给贴死了。我这妖怪掰了杀戮，不能冲动，直接回到缩地，回到过去再一发 C， 我们这野区的这个小小也挂了。我1900块钱，我得赶紧回家把这个 BKB 给做出来，顺便再补一下蓝。18分钟啊，18分钟，现在先知是在点金之后直接要裸死离输，这先知估计又走不掉了。其实我觉得先知可以现在啊，当下的局势可以着重的去开发一下对方的下路。因为现在对方的人你有没有发现是聚集在我们中路上路或者野区的，你在对方下路招一个树人过去推推线，看看有没有人的话，你在进这个小树人操作好一点的话，你可以探视野的，你下路可以放个小树人在这个野区，然后你在这边你又可以在对方的野区打野，你又可以放小树人去控制视野。但如果这个赏金要偷偷过来的话，那就没办法。我这边看一下能不能杀死这个毒狗，没问题，超神！天上多少云飘过，地上多少故事成传说。这局在如此艰难的情况下，我如神一般啊，还没有超神，还差一个，非常激动啊！我只能说现在非常激动，没有控到神符。牛哥出门裸灵魂戒，现在只补了一双秘法鞋和一个魔棒，而且是小魔棒。这局啊，我绝对不会心软，因为心软是一种不公平的善良啊。人家说啊，那个硬心就软啊，那个软心就硬啊。这局听懂了啊，你就已经可以加入浪子党了。其实我们这野区可以排排眼了。我们野区被抓了无数个了，对方来一次就有一次收获，来一次就有一次收获，而且这个赏金都在啊！燕青大神，这赏金这标记给的非常及时，这让我感到很担心。
不过还好的是，至少我们虽然没有繁衍，但是我们这个视野还是很足的。至少我在下落目前还比较放心。虽然恶魔屋是有跳刀的，但是恶魔屋是一个人还不足以秒掉我。对方又是再一次的进入到我们的野区，把我们的野区当成家了。这局对方的目的很明确，不刷钱，因为刷钱刷不过我们，因为我们有两个 carry， 只打架，拖我们的节奏。哎，他一个人哎，我明明对啊，我就很奇怪，我就看到这中路很多红点，然后他，哎呀，我总算是想明白了啊。有时候对一个人仇恨太高啊，就会做一些不理智的事情啊。哎呀，那年杏花微雨啊，你说你是果郡吗？或许一开始便都是错的啊。这边可以看到，当深灰色的 TP 再次亮起在己方的二塔前，敌人已经啊宣告失败。全能开了一个大，我这边物理输出等于零，但是没关系啊，我这边他 TP 了，看能不能爆发呢？爆发呢？漂亮！再追死这个，我已经开了这个 BKB， 又是一张 TP， 他就是趁我们这个输出不足啊，我这边能不能缩地到他？缩地到他，他就不能跳刀了。漂亮！他手速还是慢了这么一丁点儿，他其实又哎，我这边躲掉了他一个原机啊。超神了，都教授啊，这个料叫都敏俊啊，真爽，打倒韩国棒子啊。赏金偷掉了我们的小小啊，这只蚂蚁我只能说不曾理会身后会不会袭来寒风冷雨和异样的目光，既然目标是前方，只能留给世界我的背影，我的光啊！可以看到这边我又是啊，把这个魔巫师给杀掉了。这个魔巫师是买活的，打倒韩国棒子啊！听到这个超神的声音，我已经是不能控制自己了。Repeat 猎丹蚂蚁到22分钟，而且还不是优质局，已经又是3000存款啊！英雄不怕出身低，蛤蟆也可以吃土鸡啊！对面说我们开图了，我们队友，但是我觉得现在开图的还是在少数。这里我和这个 FUR 在偷肉山，然后鸟里面运来的是我的一个大剑。水晶剑，然后还有针眼，针眼的话因为我们在打肉山，我要插一下，我怕这个赏金会来抢盾啊，然后把瓶子放在鸟里运回家了。这就可以看出来呢，我们打这种高分段的局啊，不但要操作到位，意识好啊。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古瓦宅八栋楼一生都是古瓦宅。古惑仔不动脑，一生都是古惑仔啊！我这相信大家，我们这90后都看过啊，这古惑仔系列的电影对吧？也学到了很多人生的感悟，对不对？这边我即将拿到一个啊，第一个肉山盾，在24分钟的时候还拿到了一个神符。可惜的是，我这个瓶子刚运回家，对面在中路打酱油，那我就下路直播线。刚才也是中路有视野啊，趁着我们中路有眼，我也是瞄了对方4个人的装备。对方呢，果然不出我所料，这个全能骑士的装备的确是往大哥的方向走的。他一般是这样，就是全能他是出双刀啊，然后再配合上他本身有的这个减速。他出双刀的话，其实双刀也算是一个属性装，那么他会变得更加肉，然后有一些物理输出。那之后他可能会做一些像什么双刀之后会药啦，然后冰甲啊，然后碎骨锤之类的输出装。这边我们 FUR 又被抓了，其实我之前就说过，我们 FUR 可以去开发一下对方的下路以及对方的野区啊。可以看到对方的全能其实玩的还是挺聪明的，也出了一个魂技，就是他不出秘法鞋，出一个相位，然后
在保证自己有输出的情况下，增加自己输出的情况下，也不缺篮。如果 F 要去带下的话，我们在中路可以逼一下塔，吸引一下，把对方逼回来，然后让 F 要推塔。现在我们推中还要防范一下对方的 ES， 果然啊，我就知道对方肯定要守塔，这全都已经是提前给 ES 套上套子了。还好我们的沉默术士是拿掉了对方中路的二塔，我现在身上也是2400，可以买这个恶魔刀锋，直接做大炮。但是我现在还缺什么呢？我就是缺这个攻速，因为我之前没有做假腿，然后也没有做战鼓。我做大炮之后，我可以选择出一个假腿，或者出一把单刀，或者假腿直接不出，出那个分身斧。分身斧就是单刀嘛，很平顺的就可以合成这个分身斧。我这边已经没有格子来拿瓶子了。牛哥这边应该是有人的，应该是至少有一个憋血。我先一个蝗虫开过去，牛哥正好是想去买，哎，这个蝗虫差了一点点，不然这牛哥就跳不出去了。我这边不管，我趁着有 BKB， 哎呦，他一刀封路把自己给封进去了。我顶几下塔的攻击，直接用掉了我的大招，那直接可以推下了，推上了。我觉得 F 下路的话 ，F 要能守 ，F 要刚才还放了一个大招，兵线不会那么快的过来。上路我们还少人，我这边刚才是看到我们。就是我丢在鸟里的那个瓶子是给我的，哎，牛头直接跳大，我这边开 BKB， 沉默开大招，选择我首先选择输出这个毒狗，因为毒狗比较脆，再放一个蝗虫，毒狗选择关自己，这边没关系，我这边快到60个魔法了，吸一下，吸死这个毒狗，然后牛头，还好没有让牛头放出来技能，直接把牛头给秒了，这一波拿了一次双杀，应该牛头选择买活，赏金来了，我这边哎呦被他标记，两张 TP， 我直接选择吸。吸一下，然后等一下 C 的 CD， 这个时候赏金就没有大招了，所以我这边先躲一下。这个全能应该是看到我了，我给自己贴一个骨灰，他们应该就在附近，我现在不敢乱走。这边有针眼，没有看到赏金，但是看到一个牛头，成功逃掉啊，就是没拿掉那座塔比较可惜。我刚才看了一下，我。之前丢在鸟里的瓶子是被我们这个小小拿的，那小小拿了瓶子之后应该在团战当中可以多放几次 VT。 这边你看，我就知道他们要过来秒掉我，这边没蓝了，一个最后一下连击没有打出暴击，吃了一个魔棒，还好被我这个套子给套死了。就你别看我个人节奏好，其实对方经济也不差，因为这个赏金一直在配合队友，要么就是单杀我们的 FVR。 我们 FVR 这局被对方拿掉不少，就送掉不少钱了已经，而且我们的人头比我们也没有优势。你看我们人头比我们是没有优势的，回家更新大炮。其实这局如果我之前就知道局势会很顺的话，我还有一个出装备的方案，就是我 BKB 之后再做辉耀，这样可能会输出会比较够。因为你看我现在 BKB 加就算加大炮，其实输出也不算很高，就是爆发也不算很高。如果有辉耀，我不需要辉耀烫别人的伤害，我只需要这个辉耀加攻击力的加持，我的这个再加上大炮，这个暴击就很厉害了。那辉耀的话当然也重要啊，因为辉耀的效果我窜到人群里开 BKB 就可以防止，就比如说我先窜到后排去，然后我不让这个亮和牛头能够跳出来啊，这就是辉耀的一个效果。这沉默术士和 FUR 敢这样带线，你看那别人不抓他才怪呢。这边我的存款已经全部消费完了，刚才我是决定先合成假腿然后再做大炮，这样的话我又有输出，又我这边带盾直接开 BKB 反打，但是我队友全都不在。这边沉默的大招效果也消失了，还有个牛头在 FUR 赶过来开了死灵术，但是我们现在是2打5的状态，我直接打了一句散，
其实你看到后期啊，到后期一个全能，一个有点装备的全能，开了一粘着我们影魔或者粘着我们这些法师打，然后等到我们物理输出想去攻击他的时候，他再开一个大招，我们是拿他完全没有办法的。这边对方还是想跟我们打蠢蠢欲动的感觉，这边对方是有一个高坡眼，我们控制实在太少了。刚才其实对方来抓我那一波队友要是支援快的话，效果会非常理想，因为我的钱刚刚用完，暴击500多。沉默没有大，在对方也去打野这边，你看很揪心啊，这赏金打得我们很揪心。我们的 FUR 已经挂了很多很多次了。这个赏金装备再好一点点，然后带着死灵书的 FUR 真的要被他当成提款机了。31分钟啊，如果 FUR 稍微再装经济快一点的话，我希望他做。希望他再添一把羊刀，因为我们现在极为缺控制，追人也追不上，就靠我一个蚂蚁粘人的话其实是很乏力。现在我们三路兵线带过去之后呢，我瞬间又找不到发育的地方了。我们影魔 BKB 之后做了他者支配，是之后做的吧，应该是。我们现在不能这么打，我们这么打的话，第一个我们五个人就是说经济分配的不均衡，然后我就这么说吧，就是影魔打钱其实它效果不是特别好。我觉得现在钱放在 FUR 身上和我身上是最好的，但是我们现在五个人打钱钱分的太平均吧也不好，所以现在我们不能这么打，我们直接买宝石然后压制。因为现在我觉得是可以打 FUR 能不能飞，又是 TP， 现在对方只要被我粘着就 TP。 赏金给了我一个标记，赏金就在野区。沉默还不走，再不走要挂的。我们沉默也应，他买了一个2000亿的极限法球，应该也是做羊刀。赏金来了，他们应该都在，我这边直接准备让后排了。哦，有来不及，我本来想放一个蝗虫。全能开了大，沉默也开了大，这边有全能的大招，他不吃物理伤害，我这边一个 C 把他给吸死，但是框了我一下，没关系，我这里应该能够追到毒狗。现在赏金也挂了，然后这杜敏定杜教授也挂了，全能也挂了，这波看看能不能收走这个毒狗。这毒狗要递，最好别让他递到我。最后一下又 GP。先是早点飞，应该能够把他给杀死。刚才那一波我们影魔打得挺好的，对方都黏住他，然后我们沉默开了大，在全能开大招想激活影魔的时候，影魔开了 BKB 摇大，这一波伤害打得很足。然后这里呢，我们该激活打一波肉山了，来累计一下下一波作战的能力。我们小小现在拿的瓶子，它的回复能力很足，因为现在毒狗已经是一个酱油味了，它基本上很难去控服，而且有宝石之后，对方的视野也会慢慢的逐渐变弱，所以我觉得它应该稍微收一些野区的资源，然后做一把跳刀，因为我觉得跳刀秒法师秒这些，这毒狗这英雄是很恶心的，他打主力啊很凶，打辅助很
先知能不能飞，他已经暗灭了，他收收人头已经收到暗灭了，我这边直接给他一个，哎呦，踢住，又 TP 又 TP， 漂亮，我真的是忍不了了，这个人头能不能拿，后面还有一个红点，我这边有，我有盾，我有盾，我故意不用大招，先交掉一个盾，看队友能不能来，但是他没有，我们三个人没有控制，我这个盾好像交的有点，但是不管了，我这边直接开 BKB， 没想到他反应非常快，直接往后一跳跳走，我这不甘心，算不甘心也没办法，还是老老实实推一个塔比较好，对方的，我看一下，对方这局牛头一个控制 ，Leon 一个控制，还有。这Leon你看怎么这么凶残，他怎么敢这么打，不过刚才我的哎呦牛头跳刀沉默开大，这边隔了一个隔了一道沟壑，我输出很难，全部中了我的蝗虫，哦好险，这个魔巫师，哎呦还有加一道牛头的 F，我刚才想说还好我是之前秒了赏金最后一道暴击，如果不是秒了赏金的话这波团战还说不定，你看那个赏金之前砍我一刀真的是一管血，他如果砍影魔的话一刀一个 T 一大半血就没了，这一波还是打赚了，我们现在需要的我们冲脸真的很弱，要等这个羊刀，但是等羊刀我就是怕等羊刀这个过程中，我现在最怕就是我们刷钱，就是大家有没有打过刷钱刷输的局，我是打过很多，因为对方抓人能力太强了，爆发太足，而且有个赏金，我又想刷钱但是又想给对手压制啊，又想压制对手很矛盾，而且我们做不出来羊刀这种局很难打，2200的存款，那下一个装备我现在还缺什么呢，又没有灰药，我现在做灰药肯定是性价比不高的，分身蝴蝶，其实蝴蝶挺好，但蝴蝶也就是防一下赏金的输出和这个全能的输出，对方的法系爆发还是很足，灰药呢又能增加我自己的物理输出，我觉得这个蝴蝶又能增加我自己的物理输出，我觉得蝴蝶不错，分身也不错，这边是对方抓了我们的，这一下你跳不走了吧，打出一下 miss 还，哎呦卡了一下，我去，我开 BKB 我就是想强行杀他的，还 miss 了一下卡了一下，居然我这全能买了一个550，可能是刃甲，这边有针眼他反刺了我一下，还吸蓝下了我们 FUR， 是单杀的牛头，这边又是他这边要 TP， 除非我们有一个散失然后再加上羊刀或者是小小的技能，不然的话拿他没办法，你看这雷奥在秀操作了，刚才我们 FUR 在下路单杀了牛头，然后我们现在三路线都非常好，那牛头挂了之后我们推完上路二塔可以直接逼高地，这一波必须得逼高地，而且要打得稍微好一些，因为如果我们现在回去的话三路线被对方一收，那这样的话会导致我们这个就会导致对方的经济又会跟上来一些，这边我一直瞄着对雷昂动手了，我这边开 BKB， 但是他又秀了一下操作把我 BKB 给秀出来了，顶了几下攻击然后开了一下大招，牛头应该有快复活了，我这边第二个蝗虫群已经放出来了，对方蠢蠢欲动终于想上了，递了我们的影魔，这边先把一个针眼打掉，
我血量不是太足，但是我们沉默有大，而且我没有中标，就对方看不到我。我觉得这小小其实不用躲。沉默非常高的输出，三下 A 死了这个毒狗，但是我们的这 F1 也挂了。这边又想输出我们的沉默，沉默看看大招，我这边找好一个位置，直接杀这个输出最高的赏金。我这边带着宝石，赏金是走不掉的，我就追这个赏金。好，他被影魔的大给咬死了，牛头活了。这边又有一个针眼，赏金满活。牛头是想去输出这个，又跳走了。我快没蓝了，还有八个魔棒，应该能够。他开了大招，这边我就不管他了。回头看一下这个赏金，赏金是满活的，最后一下 ，nice。先知满活，对方还剩一个牛头和全能。我们现在有三个人，小小 ，A 一下，漂亮。但是他同时也要被全能带走，不过呢对方就剩一个全能了，我和 FUR 应该是可以非常稳的推掉对方的一路高地，然后我回家应该有补了这个近战并赢加了300多块钱，我回家应该有6000块的经济。这边 FUR 又想推两路，但是我们没状态，然后毒狗也活了，他们准备集火这个先知，因为我趁他虽然加了套子，但是他没有大招，我看能不能强行推掉这座塔，还是不行。我再被他叠一层可能要挂，虽然我有魔棒，但是我还是不想做很多的冒险。推掉一路，再把中路这个塔，这等于是没有了，再 A 一下就没有了，已经非常满足了。5750块啊！就我现在的装备，我觉得要更新什么呢？蝴蝶倒还差100块钱啊，然后我觉得我现在更新什么装备性价比都不会特别高啊，除了圣剑，除了去打个肉山我就敢出圣剑啊，我把这个大魔棒卖掉，然后出圣剑，再把骨灰盒卖掉，然后拿个盾。但不打入山的话，这边小小说我的瓶子是他的转折点。不打入山的话，我要么出什么双刀啊，然后分身斧，这样一些略微平滑的装备，但是性价比不是特别高啊。这边我得跟观众朋友们说一下，卖掉我的大魔棒。对方这个中路还剩一点点，我跟队友说打个入山，分身斧现在只能加强一下我的三维，然后还有个分身可以躲躲技能什么的，啊，攻速当然也变快一些。这边我一个黄龙群是没有照到这个赏金，这个赏金砍到一半不砍了，敢飞吗 FUR 对面四个人，这需要多大勇气。沉默开了一个大招，我们的 FUR 死不了，羊刀，有羊刀的话那我就先追死这个赏金，又 TP 了，这次你跑不掉了啊！19杀0死9助攻啊，非常完美，非常梦幻般的战绩。这局打下来真不容易啊，也许你看得非常轻松啊，一个小时左右的时间，但是我打的时候确实啊，内心是非常纠结的。两路没问题，肉山还没刷，再可以在他们基地上面玩一会儿。牛哥啊，跳走了，毒狗给了我们乙魔大招，牛哥跟一个 F 全能也冲上来，全能给了自己一个一，我这边放一个黄龙群继续点他，但是不出暴击啊，你看我这装备不出暴击好难杀人感觉，除非我的蝗虫捡了他很多甲。沉默挂了，我们只剩两个人去，可以去打个入山。其实这盘如果我再把装备做得完美一些啊，就是 BKB 之后马上辉耀，
我倒觉得输出会好一些，然后辉耀之后再补一个大炮。你别看BKB 之后再补一个辉耀，那个辉耀的效果可能会我有一种不好的预感。我说那个辉耀的效果可能会没有那么的强势啊，但是毛主席说过星星之火也可以燎原嘛。这辉耀虽然说烫的伤害可能到后期变低了，但是你可以打断别人的跳刀嘛。6.80的跳刀是不用75点蓝的，你不管多少蓝都可以跳，他已经不计算魔法了。然后这个版本还有一个非常变态的改动，就是蓝胖我应该没记错的话，他出了 A 杖之后会多一个技能啊，那个技能的快捷键是 D。然后它的改动就是你这个地你不管有多少蓝都可以放啊，除非你只剩一格蓝了，就是它只扣你 60% 的蓝。比如说你100点蓝啊，你放一个地扣 60% 变成40点蓝，40点蓝它还是会只扣你 60%， 就是你只能放一直能放啊，应该是这样。它那个技能本来耗魔是要400，然后现在改动变成这样，非常变态，就等于说蓝胖基本上出了 A 杖可以无限放，应该是这样啊，如果我没记错的话。这边我拿了一个盾打着打着我又3800了，在高手房啊，在高手房要熬出头是一件非常艰难和困难的事情。像我取这样一个 ID 啊，我相信打完这一把之后就是寒窗十载无人闻，一招成名天下知了啊。基本上如果你发挥好的话，像这种局出去一定会有人加你好友的，那么你之后就可以啊开黑了。这边最后一路高地，对方肯定会竭尽全力，已经强袭了全能。我准备我绕到这边来，因为我正面上去我可能会比较困难，我直接拆塔分散他们的注意力，开分身开幻象，然后打起来的时候我再过去。现在他们你看也不招惹我，这边全能已经空血了，开了一个大招，但是我这个物理输出打他没感觉啊，开了 BKB， 我这边趁有盾，全能一个大招还是厉害。这边复活 BKB 以魔摇大，我就盯着这个闪灵砍了。哇，他你看他砍我，你看他可能就在赌我有没有 T 啊，但是我没 T 我怎么可能跟你玩呢。赏金买活，赏金买活，我现在有他的大招，我需要忍一忍啊。但是我觉得这个情况不太对，我后面有一个红点一直在朝我这边奔，不用看也知道是恶魔巫师啊。推推跳羊，对，能不能让他自空呢？不能，赶紧。这边大家可能会问我为什么不先放 C 呢？因为我中了赏金的大招，然后又那个恶魔巫师又有宝石，这波我们团灭。难道他们要只剩一个基地来翻盘吗？啊，刚才所以我不放 C， 然后我想开个幻象，能不能他们把输出打到我幻象身上，然后我再放 C 跑？啊，有着这个移动速度的优势，对吧？这把。如果牛头他们一方输的话啊，那这个2500分的牛头，哎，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这么一句话啊，做过网管的男生运气一般都不会太差。其实这把依我看来他们打得太过自信了。为什么这么说呢？优势路单的牛头啊，而且是被保的，做一个魂戒，这是如果我换位思考的话，我觉得如果我虐菜我可能会这么做。因为首先烈丹的一般都是逃生能力比较强的英雄，你一个牛头出魂戒没带什么属性装，也没有带补给，还是不太好。这边我们的沉默术士玩脱了啊，一魔打了一句支付，这边看基地都快没了，我还有3秒钟复活，准备直接买个飞鞋飞过去把基地给拆了，迅速的结束游戏。因为我想看看啊，
到底加多少呜呼天梯分啊。不过这边我必须要为对面平反一下，对方的这个整体实力的确是比我们强，你如果优势路随便换一个大哥啊，就算再不好的 carry 位置，再不好的一号位，再不好的敏捷型英雄，你这牛头去中路或者赌狗去中路都帮忙一下，因为啊不对不对，赌狗是就是中路的，或者亮去中路都帮忙一下，因为赌狗打沉默是很好打的，中路一崩，然后我们优势路我们也没打好，不要让我们这个劣势路的蚂蚁能够这么顺，然后又能够带节奏，对吧？我觉得这啊，这边乙魔也是 BKB 大炮支配头盔，你看我们这局的比分，其实我们到现在比分还是没有任何优势，对方其实就是缺了一个大哥而已，因为我们前期 BKB 都做出来了，所以对面才显得打得很缩手缩脚，就技能完全不能释放开来，但如果有个物理输出核心就不一样了，有个物理输出核心，可能这个局是因为对方大哥的装备好，我们还得拖，那拖的话就真的不一定了，因为你看像牛头啊，像恶魔巫师，你其实到后期这些英雄都蛮难杀的，除了装备以后，还有一个装备很好的全能啊，全能，对，51分钟我们最后集合一波啊，五秒钟复活，其实刚才我是可以买活直接用大招来回到过去，回到他们基地那边拆的，但是我想稳一下啊，不然队友在拆下路，我一个人啊，一个人准备把他们基地给拆了，那么拆完基地以后呢，我们就拆完基地以后呢，我们呜呼广告环节。